我神女感觉能跟他打，没闪没大，和我对对的下塔似的，看到没？都在怨你，喜欢来中路搞。 上啊，兄弟！海在浪花上，绝对是三层，谁来都守不住，三层525分，五等吗？ 大的，哎呀！ 我操！被他教过给烫死了，兄弟啊！哎，我其实犹豫了，我这里的时候能直接炸石头人了，真的。啥？你也不要想走了我。 我这么一落地凯旋，凯旋回血，这个石头人也得死了。我操，我这一的空能被他教头给烫死了，兄弟啊！他点了个教主，哎，给我灵性猎人，给我灵性猎人，石头人纯魔抗他翻不了，他这样纯魔抗扛不住的。 拉开吧，还得有大的，能看到。大包 Q， 哎，不用交闪的呀，兄弟啊，不用。OK 的。 不用急的吧，这个太久了。行，买这个算了。岩雀已经崩了，岩雀现在一杠七杠一了，现在。 我们不仅可以虚构左，主要是他们队员的法眼里打光就被少一个人，各种翻译的元气没有用了。累赘，说实话跟他打，兄弟，他全护甲你怕他什么？他全魔抗。打开，打个闪现就可以了。等下一波。
吃一桃了，但是也够吃。看一下这个小兵的位置，直接拆小兵啊，直接拆小兵的位置就可以了。他肯定这个时候的这个上面那肯定会找一个位移移过去，知道吗？他只要移过去，我们就能反就能踩到他。反正不要在他脚上踩，在他这个能移的位置踩，然后在他那个移的位置中间，这个距离把控一下就可以了。地势移了。就这样出吧，这样出也可以。来跟我进行啊！你怎么敢？你怎么敢，兄弟？会觉得他把扣子好像他正在反杀我是吗 ？OK， 一杠九的烟圈轻松拿下。